Everybody， 英雄再临正在热播了。英雄再临的时间设定为3战的结束后，从2093年开始，人类的安全受到了不明怪兽的威胁，世界犯罪率也直线升高。这个时候，我们的救世主人设大男主就出现了。他的出现无疑是人类最后的希望之光，他击溃了黑暗势力，抓捕了超级罪犯。在我们旁观者看来，已经是超级英雄的他，放弃了灵的身份，选择成为普通人。因为无法放下心中的正义感，他以灵杰的身份加入了英雄协会，再次周旋在罪犯与恶徒之间。英雄协会是通过英雄注册法案形成的超级英雄工会，在英雄工会中按照能力划分为 SS、S、A、B、C、D、E 7个等级。SS 级象征着最高等级，E 最低。官方 PV 中出现了几位人物，寒冬魔女冬雪儿，H 是排名第3的英雄，他的等级是 B， 拥有操纵兵的能力，对男主灵杰颇有好感。战神1级英雄，是个超科技天才发明家，这可是男主的死党，他靠着自己的技术和知识，创造了不少英雄道具。虽然都是一些听起来唬人，实际根本用不上的道具，是活脱脱的气氛担当。13，又名犹大，英雄协会出名的扫把星，只要和谁在一起，那个人就一定会倒霉，被称为神经鬼跳。英雄等级为1级第1位，连续5年没有变动。冰姐的妹妹林婉也登场了，为了让哥哥出去工作，为了奖金和工资，她迅速把自家老哥打包塞给战神。就这样，我们男主林杰的英雄之旅就开始了。看起来整个动漫的风格还是相当的轻松搞笑的，小伙伴们记得一起追番哦！关注大风说，收获一大波。